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的菜鸟游戏说。黄忠的新皮肤猎魂已经是正式上线了，这款皮肤也是五虎将系列的第2款，在上线当天，很多玩家就已经迫不及待的入手了。总体来说还是不错的。小编在实战中发现这款皮肤的首款比半生皮要好，平 A 和放技能都会更加的顺滑，音效也很不错，所以还是值得大家去体验的。想要让黄忠这个英雄玩出优势，有一个英雄非常适合与他组合，就是鲁班大师，因为鲁班大师的2技能是可以帮助队友进行位移的，而黄忠开大最需要的就是这个，所以如果这2个英雄组合实现大闪效果，那就可以有效的针对敌人，稳稳的打一波了。你们觉得呢？欢迎留言给我们，和大家一起分享哟。好了，本期的内容就是这么多了，感谢收看今天的菜鸟游戏说，喜欢我们的朋友记得关注我们哟。